全球最大的律师事务所之一默萨克冯塞卡发生大规模文件泄露事件，多达1150万份文件外泄，显示公司替全球政治人物、体坛明星和艺人暗藏数以十亿计的美元资产。泄露的文件中还提到了冰岛总理和巴基斯坦总理、乌克兰总统和沙地国王的名字，巴萨球星梅西和影视明星成龙的名字也在文件之内。国际调查报道记者联盟3号公布了巴拿马一家法律服务公司外泄的1150万份离岸金融文件。这些文件披露了全球一些政要及名人如何利用避税来隐藏自己的财富，涉及人数达到140人。匿名人士在一年前将总部设在巴拿马的默萨克冯塞卡。律师事务所的这些机密文件透露给德国《南德日报》，该报将文件和国际调查报道记者联盟分享。国际调查报道记者联盟过后动用了全世界来自80个国家和地区、107个媒体组织，以一年的时间整理这些文件，并在星期日公布了初步结果。根据报道，完整清单将在今年5月初公布。无论如何，默萨克冯塞卡坚持公司向来遵守国际规定，确保合作成立的企业不会被用来作为逃税天堂。泄露的文件涉及阿根廷、卡塔尔、约旦、阿联酋、乌克兰等12位现任国家首脑或前任国家首脑本人，以及多名公众人物。媒体的初步研究也揭露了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一位密友和冰岛首相的秘密财富。阿根廷足球明星梅西和影坛巨星成龙也透过这家律师事务所管理多家公司。NTV7综合报道。